上帝大恩典。感谢天父怜悯，常常扶持咱，互咱信仰若加添。咱做伙来唱这首《基督的听》。
岁末是一个反省的时刻，我们的教会有欢笑，有泪水，在这些日子有神的保守、呵护，也有风风雨雨，让我们的心受到伤害。求神怜悯，求神医治。有时候的重担压着你心头，每一步都沉重。当伤心的泪水流进的时候，你将心祝福都知把我们的脚引到平安的路上。对一个基督徒来讲，咱过一个有信心的生活是足重要的。虽然咱会拄着试炼，咱需要搁更加来祈祷伫上帝，倚靠上帝，相信上帝会带咱到一个老年甲美的所在，伊会互咱更加丰盛的生活。咱做伙来唱这首《哪行哪行》。
道，将咱的重担发落，人生路途哪行哪行，学了我主耶稣将我重担放离。我们的天父，他有无限的恩典与慈爱，我们可以坦然无惧地来到他的施恩宝座前，蒙恩得福。谢谢天父赐给我们各样属天的福气，降下恩典，使我们充满平安喜乐。我们一起来唱这首《赐福于你》。
我们平安与喜乐。我们要敞开我们心灵最深处、最黑暗的角落，让耶稣的光来照亮，使我们得自由。让我们靠着耶稣越走越有力气。愿主的灵时常围绕我们，降下恩典，赐福我们，平安喜乐天天充满我们。愿你祝福我们的教会，每个人都得着丰盛的恩典。这样祷告，是奉靠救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